之前白太水过后，有位天气是夜永久屋，高雄县一整年以前就开始对灾民系永久屋的资格来做审核。不过因为过多灾民无基础证明，都技能量上有通过。高雄县政府同中央争取的个求条件总算是得不用可能，下礼拜一要重新来审核，按算是得本大多数的灾民都通过。高雄县政府嘅800负责重建办公室度，提交嘅资料搬来搬去，目前政府嘅人人入来提收，因为永久屋嘅审查作业就会重来过。好，安尼我用专门做那么写好，要做同样的箱，然后再把它移进去插进去就好。本单对永久屋嘅资格认定，要求所在府听取出示屋嘅所有建厂来到相关大嘅证明。不过高雄县高雄市劳刺激基金会提出永久屋4Q 嘅900万户当中，尝试就129户通过审核，共1200万公，列标准冇按样嘅咧。利用那个公告的方式，能够快速来验证这些申请者他是不是具备有房屋所有人的资格，同时间去向每一户的申请者电话跟他确认，请他到我们县府来补填申请书，或者是透过村里的说明会，我们去收集这个切结书。冇任何风险，做得证明入户嘅证明，所以公告企业冇人提出意见，喺个参测嘅数据后是算符合资格。下礼拜是做得完成审查作业，我到了下位置，按知道让企定嘅证明，新冠度还系冇办法安心。所以前阵子一直这样子没有通过，当然大家的心情是忐忑不安，尤其是将面临这个将近5个多月的时间，总是要尘埃落定，住所方面。永久屋列下东东伫个管500人户嘅证明，列下东东伫个定年资格审核。政府表示，列牌票准冇按样别过后，希望做得解决大部分证明冇办法通过认定嘅问题。中央重建会热啲眼听，下一波开放带到安全期，不过此年办到永久屋嘅证明提出是强。下个新闻综合报道。